绘制螺纹圆柱销。选择构造线工具，绘制中心线。选择直线工具，绘制螺纹圆柱销的外轮廓线。选择偏移工具，偏移线段。选择倒角工具，对所绘的图形进行倒角。选择直线工具，配合捕捉功能，绘制倒角线和连接线。修剪多余的线段。删除多余的线段。图形绘制完毕。